入 Plus 现在已经3000出头了，我们就不提香港的价格了。今天看一下深圳什么价格。我们现在要去拿一台15 Plus 128的黑色，全新未激活的。15 Plus 128有没有？七十个黑色。看一下 ，V 版，一台 V 版全新未激活的15 Plus， 还没有卡槽。看一下外观。查一下序列号是否激活，刚查的，五万句，未激活 ，OK， 拿下拿去改卡。现在15 Plus 和14 Plus 基本上价位差不多了，3400拿下。然后我们要去开卡，给它配好可光触电器卡贴，顺丰包邮，安排到手。3000多新机未激活灵动岛，而且还是6.7寸大屏，苹果现在最大的一块电池，安排走了。